先生看好哈，对频哈。你如果要改 S bus， 就是快按2下，这个是 S bus 然后我改回来，然后长按，那就等一下就对频了，因为我遥控器开在这里，对频带到了，来剩一下哈，V ，V 有升降有，方向有那油门它真的就是会转了4动，那5动，这是第6动，第5动我也不晓，第5动看一下这里多亮显示，来看一下第5动直升机没有第5动，这个第5动有看到第5动第6动，第4动，第8动第5动，直升机第6动是联动。好，那我把那个马达弄出来，你就知道它有没有在跑。第6动有没有看到？第6动都有那个联动的好，现在先把这个测试到这里来，我换第2颗，这个是第1颗第1颗在这里，然后换第2颗好，换第2颗拔电先把这一颗拔掉，来拿过去接它第3档油门4，来我直接就测试那个对频就会动待第3动先不要管它，先测量第6动换过去了接电源现在是它对不到的那我能跟你说，那也是可以改 S bus 的，我测试给你看S bus 的好，那我改回来，快按2下然后长按，等它闪烁，它就是对的。好对到了为什么这次没有叫我把那个拔掉了我从来注意注意有注意看一下注意升降升降在这里拉拉拉拉在这里第5动第5动在这里第6动就是联动，我现在是直升机模式这是好，我用马达让它转油门第3动看一下OK 好，谢谢你。